小生挑战毕生强项，画车电雪漏。哇，100多部戏，真的，他演了8个字，看到没有？不写认真，临场反应不太好，破坏公务。再试试英文呢 ？Middle age。一个男人，的中年，他需要一个工作。哇，第一次来，好厉害，吓到大家了吗？